面目大，照面无客栈拢客栈。偏面话说客栈，面话说客栈。不是亚多民藏咯，亚多民藏咯，藏咯，住台呢，那边走，那边台呢，那边走，长女饮酒推快那边。那边白在走跟长六饮酒推快那边饮酒推快那边亚多民藏咯，住台呢，那边走长六饮酒推快那边亚多民藏咯，住就带去唱歌，住台列那边左来的石头，左就是左来的石头，周就是种就是木，种，他用的是种，不是种，这是古话。主就是主台列那边走，长六饮酒推快那边的石头，推快石头把这个门扒上，推快石头，那边这个都是口语带的一个拉字，实际上它就是这个字，就是盘着石头。亚多民藏咯，住台列那边走，长六饮酒推快那边，他就推快石头，扒着门。要煮酒像一只风筝，飘落遥远的泰国地，兄弟天涯两分离，何时才能再相聚？啦啦啦啦啦啦，要祝兄弟在何方？家乡亲人在盼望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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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。